Hallo alle zusammen. Herzlich willkommen zu unserem Deutschkurs. Hallo, liebe Kursteilnehmerinnen und Kursteilnehmer. Willkommen zurück zu unserem Deutschkurs. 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我们的德语课堂。Das Thema für heute ist der 9.11.1989 in Berlin. 好，大家看到这样一个地点 Berlin， 这样一个时间1989年，对历史比较敏感的同学看到这样一个地点和时间，现在肯定已经猜到了我们这节课的主题要讲的是一件什么样的事情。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节课要完成的任务吧。那我们首先是一起来处理 Text B 这样一篇听力文章。那这篇文章里面就将告诉我们在这一天里面柏林发生了什么事情。好，接下来我们会再讲一个语法点 Grammatik 2里面的 seitdem 或者是 seit und bis 带起的时间状语从句。好，首先请大家翻开书到122页，我们看到这样一篇听力文章。那这一篇听力文章的主题就是 Der 9.11.1989 in Berlin。 在听这篇文章之前有这样一个问题， Was wissen Sie über den 9.11.1989？ 您对1989年11月9号这一天有什么了解呢？ Vielleicht haben Ihnen die folgenden Begriffe，也许下面这样一些概念呢可以帮助到您，也就是说通过下面这些概念大家可以说出这一天可能发生了什么事情。大家也可以结合书上这一幅图片大概已经猜到是什么事情了吧。好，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给出的这样一些词汇。 Ost Berlin 东柏林， West Berlin 西柏林， Berliner Mauer 柏林墙，主角出来了。 Wiedervereinigung，那这呢是一个复合词，它是由副词 wieder 再次以及 Vereinigung 统一合在一起的，合在一起就是再次统一。那是什么的再次统一呢？柏林墙在这里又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呢？东柏林西柏林又是怎么一回事呢？好，大家利用这样一些词汇是否可以简单的描述一下1989年11月9号发生了一件什么样的事情呢？好，首先请大家自己口头说一下。文字老师在这里也给出了一个参考性的回答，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Am 9.11.1989 ist die Berliner Mauer zwischen Ost-Berlin und West-Berlin gefallen. Das bedeutete die Wiedervereinigung von Westdeutschland und Ostdeutschland. 1989年11月9日，东柏林和西柏林之间的这样一个柏林墙倒塌了，这就意味着西德和东德的再次统一。那这就是这一天发生的事情了。柏林墙的倒塌呢，是讲到德国统一不得不提的一件事情。好，我们来看一下这篇听力文章里面将会出现的生词吧。 Neue Vokabeln。 好，第一个是 DDR， 那这是一个缩写，那它的全称是 Deutsche Demokratische Republik， 好，这指的是前德意志民主共和国，也就是东德的这样一个缩写。好，与之相对应的呢就是西德，那西德实际上就是现在的德意志联邦共和国的前身，那它的全名是 Bundesrepublik Deutschland。 那一般来说提到它的缩写都指的是当时东德和西德时候的这样一个西德，那现在的话我们的德意志联邦共和国一般不用这个缩写形式了。好，我们再往下面看 dist， 它可以做副词也可以做形容词。我们来看一下它做副词的时候表示紧挨着， er sitzt dicht neben mir， 它紧挨着我坐着。做形容词的时候它指的是紧密的意思， zum Beispiel die Fenster sind nicht mehr dicht， es kommt immer kalte Luft rein，窗户不紧密了，总是有冷空气进来。好，我们再往下面看 die Grenze， die Grenzen 边境。那再边境的话我们用的介词是 an der Grenze。 好，下面一个 der Lärm 噪音， zum Beispiel die Kinder haben viel Lärm gemacht， 孩子们非常吵闹，孩子们制造了很多噪音。好，下面的
hupfen, 按喇叭、啊、这是一个不及物动词。Zum Beispiel, im Stau hupft man die ganze Zeit. 堵车的时候总是有人在按喇叭。好，我们再看到下面一个名词 die Kneipe, die Kneipen, 小酒馆。好，下面的 sehr sekt, 香槟酒。好，我们再往下面看 betrunken, 这是一个形容词，喝醉的。Zum Beispiel, nach viel sekt ist sie betrunken, 喝了很多香槟后她醉了。这些就是这边听听文章里面将会出现的可能对大家的理解造成困难的新词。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要回答哪样一些问题吧。Erstens, hören Sie bitte das Gespräch zwischen Herrn Lee und dem Ehepaar Porsche zum ersten Mal. Beantworten Sie die Frage. 首先呢，请您听一遍李先生和 Porsche 夫妇之间的对话，然后回答下面的问题。Wann fand das Gespräch statt?这个对话是在什么时候发生的？也就是说，他们的这个访谈是什么时候进行的 ？Zweitens, hören Sie bitte das Gespräch noch einmal und machen Sie sich Notizen. 再听一遍对话，然后做笔记。啊，这里的 sich Notizen machen 做笔记。啊，关于什么内容呢 ？Was hat das Ehepaar in der Nacht vom 9.11.1989 gemacht?这一对夫妇在1989年11月9号的这个夜里做了什么事情 ?Berichten Sie dann vor der Klasse, 然后在班上复述这件事情。之后大家根据自己写的笔记可以把那一天发生的事情再复述一下。那下面的话他已经给大家写出了一些提示词，那大家根据他提示的这个词呢，把后面的一些重要的信息补充上去。好，在最后还有一个问题 ,Drittens,Wie finden Sie Herrn Porsche? 您觉得 Porsche 先生怎么样？接下来请大家听文章，回答这样一些问题吧。好，大家听完了吗？这样的信息都写下来了吗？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他们对应的参考答案是什么吧。首先我们看到第一题 Wann fand das Gespräch statt? 这个对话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好，如果大家听到文章的最后的话，这个 Harry 也就是采访人，他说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那就是 7 Jahre nach dem 9.11.1989 Was denken Sie über Deutschland? 在1989年11月9号的7年后，您对德国有什么样的看法？那这里他就讲述了今天呢，也就是他们谈话的这一天，是柏林墙倒塌那一天的七年后。那我们只要在1989年上面加上七年，那就得出了今天他们做采访的这样一个日子，那就是 am 9.11.1996。好，这样一个关键信息，你听出来了吗？那接下来第二题的话，文字老师就不再一一给大家念了，大家看一下这样一些关键信息，大家是不是自己都找出来了，都写上去了。好，第三题的问题是 Wie finden Sie Herrn Porsche? 我们在听这个采访的时候就知道里面都是 Frau Porsche 在回答，那这个 Herr Porsche 只说了一个字，那就是 Ja, Ja, 那这个 Herr Porsche 给我们的感觉就是Herr Porsche ist einfach nur dumm, 简直就是笨。Er hat die ganze Zeit nur ja gesagt, 整个过程当中他就说了这样一个 ja 这个词。书上的这个问题实际上也是有一点讽刺性的。Die Frage ist ironisch. 好，大家如果还有不明白的地方可以参考后面的听听原文。好，在听完这篇听听文章之后呢，我们这节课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那就是书上123页的语法点。Seitdem, seit und bis 代起的关系从句。好，这两个词和我们上节课所学的 as, then, während, before, nachdem 一样，都是用来代起时间状语从句的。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两个从句连词的意思吧。Seitdem 或者是 seit 这两种形式都是一样的，可以互换着用，表示的是自从什么以来。那之前实际上我们学过了 seit, 它作为这样一个介词也是从什么以来。那这里呢，我们是把它当作是从句连词来用，标记主句这个动作开始的时间。好，还有这个 bis, bis 是到什么为止。
那他的话给出的呢是主句这个动作的终点。那他们这两个词在意思上来说，一个是标记主句动作的起点，一个是标记主句动作的终点，恰好意思上面是相反的。好，我们来通过例句具体看一下他们的用法。 Beispiel A: Frau Li macht morgens Tai Chi, seitdem geht es ihr besser. 李女士早上会打太极，自从那之后她的身体状态就越来越好了。那这里的话，第二个句子里面有一个 seitdem， 自此以来，那这个词指的就是她每天早上打太极这样一件事情。这样的话，那我们就可以用 that 或者 that them 来代替前面这个从句，那把它变成后面这个主句的开始时间。那我们可以说 that them or that Frau Li morgens 太极 macht get his ear better， 自从李女士早上打太极以来，她的身体状态越来越好了。好，大家注意一下这里面的 Frau Li morgens 太极 macht，在这里描述的是一个时间段的概念。好，接下来我们再看到下面一组。 Er ist nach Shanghai umgezogen. Seitdem wohnt er immer in der Nanjingstraße. 好，这里大家注意 umzogen， 它是 umziehen 的这样一个第二分词，搬家。搬家和我们上节课学的 einziehen 搬进一样的，它的现在完成时应该用 sein 作为它的助动词，因为同样表示的是动作的移动。那这里的话 seitdem 自此以来，这里的词指的就是他搬到上海。那前面这个句子呢，就强调出了他住在南京路上的这个起点。那我们把这个起点呢，用 that 或者 seitdem 这个连词来代替。 seitdem oder seit er nach Shanghai umgezogen ist, wohnt er immer in der Nanjingstraße。那这里的 seitdem 或者 seit 代替的这样一个从句呢，强调的是后面这个动作的一个起点，它是一个时间点。因为搬家这个动作呢已经结束了，强调的只是那个时刻。那这里的话，请大家和上一个句子里面的表示时间段的 seitdem 或者 seit Frau Li morgens Tai Chi macht 区别一下。好，接下来我们再看到 B 这一组。 Sie wartet, der Bus kommt.他在等公交车来，也就是说他等待的这个动作一直在持续，直到公交车来了。也就是说 the bus kommt 就是他前一个等待的动作的终结。那这样一个句子结合 bis 就出来了， sie wartet bis der bus kommt。 好，我们再看到下面一组。 der Vater kommt nach Haus, das Kind hat die Hausaufgaben fertig gemacht。 父亲回到家，孩子呢已经完成了家庭作业。那我们根据这两句话的意思整理一下，就知道应该是直到父亲回来的那个时候，他才把作业完成。那这两个句子就可以说成 Bis der Vater nach Haus gekommen ist, hat das Kind die Hausaufgaben fertig gemacht。 这里标志的是两个时间点，一个是父亲回来的那个时间点，一个是他完成家庭作业的那样一个时间点。好，通过这几个例句的话，我们也发现这两个连词在使用的时候，主从句之间的时态也是有一定的要求的。那接下来我们看到下面这一个表格，来看一下 seitdem 和 bis 代替的这个从句和主句之间时态上有什么样的要求呢？好， seitdem seit， 那如果它的从句是一般现在时的话，那它的主句也可以是一般现在时。就像我们上面例句里面的第一个，讲述的是那这两个动作都在进行，并且延续到了现在，那将来还会继续下去。那同时 seitdem 代替的这个从句呢，可以标志是一个时间点，也就是说从某一个动作完成的那个时间点开始，接下来进行的就是主句的动作。那这时候从句就是现在完成时，主句就是一般现在时。好，接下来我们再看到 bis， bis 代替的从句标记的是主句动作的终点，它和主句既可以是一般现在时，也可以是一般过去时，还可以是现在完成时，一般情况下主从句的时态都是一致的。好，如果我们要更形象一点的来说明 seitdem 和 bis 在时间轴上面的关系的话，请大家看到文字老师画的这样一幅简图。
那中间这一根呢是时间轴，它上面标记出了 jetzt 现在，以及左边的是 Vergangenheit 过去的时间，右边的是 Zukunft。 我们先来看一下 Zeit 代替的从句在这个时间轴上面的体现。上面这一根时间轴呢是主句动作的发生，那我们可以看到主句动作的发生点我们可以用 Zeit 来代替，那 Zeit 呢都是从过去的某一个时间开始的，它代替的从句可以是时间点也可以是时间段，但是它都是表示主句发生的动作肯定是延续到了现在，并且将来还会再延续下去，所以它的主句只可能是一般现在时。那 bis 的话我们看到下面这一根轴，那它的话是主句的动作一直都在延续直到某一个点结束，那这个点的话它可以是过去的点也可以是现在的点还可以是将来的点，那具体这个动作是什么时候结束那就要看主句描述的动作是发生在哪个时间段了。好，这两个连词之间的差别大家都清楚了吗？接下来我们就要通过习题具体运用它们了。好，首先我们来看到 Übung 1 123页的练习一，同样文词老师先指导大家做几个，剩下的部分请大家自己完成。 Erstens, ergänzen Sie bitte bis oder seitdem, 用 bis 或者是 seitdem 来填空。我们先来看到第一句， A. Herr Fang in München studiert, fühlt sich wie ein Deutscher。 好，大家先看一下这个应该填什么，自己先做一下。好，你已经有了答案了吗？好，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呢，它的答案是 seitdem 或者是 seit。 自从方先生在慕尼黑读大学以来，他就感觉自己是一个德国人。好，我们来看一下它后面的主句的时态是 fühlt sich wie ein Deutscher， 是一般现在时，那说明这是一个一直在持续的动作。那前面这个句子呢，它也是一般现在时，那说明这样一个动作呢现在也还在持续，从逻辑上来说它也标记了后一个动作的开始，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 seit 或者 seitdem。 好，接下来我们再看到 B 这一组， wird es lange dauern er zurückkommt。 好，大家看一下这个应该填什么呢？你已经有答案了吗？这里呢我们要填的是 bis， wird es lange dauern bis er zurückkommt， 直到他回来还有一段时间吗？那这里前面的 wird es lange dauern 将会持续长时间，以及他回来，那我们有逻辑关系就知道，那他回来实际上是持续长时间的终止。那我们表示主句动作终止的时候，从句就用 bis 来代替。我们再看到 day 这一个， die Familie einen Computer gekauft hat spielt der Sohn nur am Computer。 大家先自己看一下应该填什么呢？好，这里的答案应该是 seitdem 或者是 seit。 seitdem die Familie einen Computer gekauft hat spielt der Sohn nur am Computer。 自从家里面买了一台电脑以来，儿子就只在电脑前玩。好，这里的话我们就知道前面这一个句子呢实际上是后面这一个主句行为的一个起点，因为只有家里有了电脑他才有得玩，那我们这里就用 seitdem或者 seit 代替的从句来标记出主句动作的开始。好，这一题剩下部分请大家自己独立完成，完成之后参考后面的答案。好，这一题做完了吗？做完了的话我们再看到 Übung 2 124页的练习二，同样文字老师和大家一起先把 A 这一组做完，剩下的部分请大家自己完成。 Zweitens, bilden Sie bitte einen Temporalsatz zu jedem Bildpaar。 请大家给每一组图写一句时间状语从句，每一组图呢都是由两个图片组成，那这两个图片之间呢大家就要分辨它们是什么样的关系。好，我们来看到第一组，第一组第一幅图呢我们看到这个女士她是把烟扔掉了，也就是不再抽烟了。那第二幅图的话展示的是他工作时候的这种状态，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衣服啊还有这个发型啊都打理得特别好，可以看出他的精神状态比以前好多了。
那这时候我们马上就可以得出他们之间的逻辑关系，也就是说，自从他不吸烟以来，那他这个整个人的状态呢就更好了。从表达上来说，抽烟呢是 rauchen， 身体状态好是 es geht jemandem besser。那我们再用 seitdem 把这两个句子连接起来就可以了。那我们就可以说 seitdem sie nicht mehr raucht, geht es ihr besser。当然，后面的主句你也可以说 lebt sie glücklicher， 她生活得更加幸福了。那大家如果还有其他的角度来说明这两组图之间的关系，也是可以的。好，剩下的这三幅图，请大家自己仔细观察，写出相对应的时间状语从句。同样，做完以后，大家可以参照一下文字老师给出来的答案。